你不是冰封醒来的，是个特例。怎么说呢，一个将记忆数据化的实验，你是实验品之一，最后唯一成功的只有你。原来范闲根本就不是庆帝的儿子，真正的范闲其实早已被消灭。范闲自出生起就受到了各方势力的追杀，是范建牺牲了自己刚刚出生的大儿子，李代桃僵就下了他。之后在五竹和陈平平等人的保护下侥幸逃到儋州，才以范建私生子的身份长大成人。但无论是五竹还是庆帝，范建和陈平平这个铁三角都不知道，他们所保护的这个孩子并非是庆帝与叶青梅所生的孩子，所有人都被叶青梅欺骗了。叶青梅是上一代文明留下的冷冻人，他在留给范闲的信里曾经说过，你看过科幻片吗？就像被激动在一个仪器里，过很多年仪器打开，里面沉睡的人出来，而我就是活生生的例子。醒来后的叶青梅由于不想被神庙掌控，所以诱拐了最强机器人五竹逃了出来，还带走了几本功法秘籍、巴雷特狙击枪和一段数据化的记忆。这份记忆属于那个患有重症肌无力病症的青年，是上一个时代为了防止文明中断而实验成功的唯一一份数据化记忆。叶青梅曾在信中表示，给范闲植入记忆是计划而不是意外，甚至当时的他也已经预判了自己会死，因为他的理想是建立一个人生而平等的乌托邦，这种思想与皇权是相悖的。他与庆帝之间虽然有爱情，但也有无法逾越的时代鸿沟，他时常觉得很孤单。为了调和两人之间的关系，叶青梅决定为庆帝生一个孩子，同时他也想让这个孩子成为自己的继承者，以延续上个时代的文明。于是他找到了那段冷藏的记忆数据，为了能够激活这段记忆，叶青梅布下了一个巨大的局。范闲，我们打开了禁忌之门。叶青梅先是将这份记忆数据提前植入到自己的胚胎，然后下药迷晕庆帝借种生子，所以他只是和庆帝一起制造了一个躯壳，这个躯壳的记忆或者称之为灵魂却是移植而来，所以叶青梅才能够提前预判孩子的性别并取好了名字。你好儿子，你没有看错，这封信就是写给你的。他写这封信的时候我应该还没出生吧？对，那他怎么知道是儿子？严格意义上来说，这个孩子和庆帝并没有什么关系，他和叶青梅一样都属于另一个更高等级的文明，所以范闲复仇庆帝也便摆脱了伦理上的束缚。而叶青梅之所以与庆帝结合，也是他布局的一部分，因为即使他不在了，作为庆帝名义上的子嗣，范闲也会享有很多得天独厚的优势，比如庆帝会因为血脉关系不至于对他痛下杀手，甚至还会一路庇护他，庆帝认同这份血脉才会赐婚于他，给他另一种不同于皇子的荣耀和地位，使范闲得以遇到后来的种种机遇。所以并不像肖恩所说的那样，叶青梅是动了凡心，他所做的一切都是一场大布局。为了给范闲铺路，他付出了许多的心血，包括五竹、陈平平和监察院，包括内库，包括肖恩、苦荷和四股剑，还有霸道功法和巴雷特等等，都是他整体计划的一部分。叶青梅不仅仅是一个高明的策略家，更是一个令人敬佩的母亲。很多人觉得她对庆帝的行为有些欺骗的成分，但她和庆帝你情我愿，庆帝也下黑手害死了她，但庆帝至死都不知道范闲根本就不是他的儿子，论谋略诡计还是叶青梅更胜一筹。